Okay, so now I'm gonna have my lunch right now. Okay, my so-called lunch. My second meal of the day. And I bought KFC. Okay, so every time KFC got a new menu, I will go and buy the KFC. Because it's only for a limited of time. Okay, a limited period of time. So whenever KFC, McDonald's, or Pai Pai, all these, when they got new menu, okay, I must try. Okay, because no try. You want to try later on when the promotion is over, it's too late. Eh? So must try. Okay, so I can use two different phones. No, in fact it's three phones. But two phones for recording video. Okay, so it's two phones for video. Okay. KFC, wow. It's the biggest, largest in Asia. That's impressive. It's messy. Just spoil my try. Everything under one roof. This is the best fair you should participate in. I don't like to be fair. So I don't know why the KFC staff, they like to change the drink. Okay, it's not the first time they change the orange juice to the Coke. Okay, because I prefer the orange juice. The menu sauce is orange juice. So I don't know why they every time like to change to Coke without asking people. So you must check properly before you go off. So I check and see the color one, back color one. I faster go and tell the KFC staff that they change the drink. So I do like that. Okay. I tell the KFC staff to change the drink to Coke. I say I want orange juice, not Coke. Okay, the menu is orange juice, plain juice, they do orange juice. Why they put cake jam, right? So anyhow, since you really do like, you know. Yeah, I mean seriously, if you want to change the drink, right? It's better to ask the customer whether they want to change the drink to Coke or not. And not just anyhow can change the drink now without asking customer. Yeah. Yeah, that's right, man. So you should ask the customer. Do you want Coke or do you want orange juice? Yeah, how can anyhow just change to orange juice? Right? I mean, how do you want to Coke one?没有电影拍到袭击的前线，不过我们还是发现了嫌犯，他们从黎巴佐总部朝胡同方向逃跑，其中一个朝死人住宅区跑去，还有另一个嫌犯呢，穿连帽衫的那个，我一直追踪他，查到他在东陵服务上一辆私家车，幸运的是影像清晰，可以看到车牌号码。 四照车公司，他们给了嫌犯的资料，这就是嫌犯。他今年16岁，跟中央速度局有未了结的案子。甘肃读局联系后，我发现他明天要去报到。但问题是，他明天去报道吗？如果他不知道自己经常为这起袭击案的嫌犯，那他可能会去中央速度局报道。既然我们知道他会去那里，明天就去抓他。 联系联络速度局，让他们知道我们的计划。Yes, sir。我是高级调查员Sean Tan，SCID。 你代表无牌放贷人骚扰债务人，我现在逮捕你，考察。是的，我在那里，但是只是负责录像。你负责录像？为什么？我朋友阿曼尼叫我录像，他叫我拍了之后发给他。你知道谁是 Oliver 吗？
我听阿玛尼提过他的名字，但是我不知道他是谁。告诉我出了什么事。阿玛尼联络我，说要工作给我，他要我去帮他殴打一个欠钱的人，而且要录下打人的视频。我帮忙录视频和他那个家伙，他回复我500元。我以为你说你只是录下打人的视频。我提了那家伙第一次提交而已。那个视频在哪里？在我手机里。告诉我打人的事情。阿曼尼说有人给了他地址，还有要找的车牌号码，所以当我们到了那里就四处查看。就是那辆车。怎么做？我略说要等到家伙出现，然后就打他，录下整个过程。我们现在躲起来。我没想到东西卖光了。我知道今天的销售很好，我们应该去庆祝。好，你去吃晚餐，我可以选择乌干达火锅或者是日本餐。日本餐。日本餐。那么之后发生什么事？阿曼尼说我们分头离开，所以我过后就回家了。你有他的电话号码吗？有，在我手机里。找出来。这是他的照片吗？是的。看到妈妈心动一点，失礼，原来她都
和肌肉都越来越虚弱了。所以我们从现在开始就不用 Country Food and Muscle Health Plus， 它含有保持骨骼及肌肉健康的六种营养成分。为了得到最佳的睡眠体验，我的选择是 Tempur。Tempur 床褥经美国 NASA 认证，可以提供高度个性化的支撑和一整夜舒适的睡眠。重视生活品质的忙碌都市人， Tempur Sleep 是最理想的睡床。你可以设定零重力的姿势，加上震动按摩来缓解压力。Tempur， A mattress like no other。Jumpmeat 现已推出全新的植物午餐肉，只用可持续原料食材，不含肉类，绝对美味，配合各种煮法，简单又轻松，满足你的味觉享受。家常酥脆，沉浸在这无与伦比的美味，蘸上喜欢的酱料，大口享用吧。 Jumpmeat 关爱环境，关爱你。宝宽小型，采用日本的精准朴实科技，丝丝袜酷酷皱牙刷，没有40%更宽，及40%更薄的小型刷头，结合超纤细和圆形刷毛，帮助提供更大的覆盖面积及轻易刷打后时全面彻底洁净口腔。丝丝袜酷酷皱，宽头牙刷状态精英。我们常以为只要坚持运动就能拥有强健的体魄，可是过于频繁和激烈的运动可能会导致关节受损，而关节问题这绝对不是老年人才会面对的困扰哦。Colossalbite 能够有效保护和增强软骨组织，缓解关节疼痛问题。每日仅需饮用一包 Colossalbite， 大约等于服用了数颗葡萄糖胺胶囊，更有利于人体吸收。长期饮用 Colossalbite 可以帮助提升和增强关节力量。每天早晨喝杯香槟的 Nestor， 精选燕麦，含有多种全谷物，25%较低糖、低脂肪，只需1分钟的准备时间。Nestor， 营养美味，快来品尝。是的，我攻击巨伤，因为我灵魂叫我打他。谁是我灵魂？这是借钱给我的那个人。你借了多少钱？只借了500元。我告诉他，一个星期后我会以850元还给他。我另外说，如果没还钱，每星期将收取200元的延迟费。但一星期后我就还不了了。Hello, yes, yes, hi. 我来怎么样？既然你不肯还我钱，我有个提议，如果你帮我做一个欠我钱的人，我会付你1200元。I read down with it. That's why I completed instead of MRT, I sent to OEHE. I completed the thing with it. That's not the one, right? The one you scan the thing, right? Yeah, done with it. Don't done with it. I completed it. I sent you, I sent you the thing. 接着下来，他把那个人的名字和地址发了给我。他叫郭巨祥，我们去打他，还录了像，然后就把视频发给 Oliver。过后又发生什么事？他转账了1000块钱到我的银行户头里。有 Oliver 的电话号码吗？有。你有没有联系到 Oliver？ 我尝试拨那个号码，但已经打不通了。Nasir Amani bin Muhammad Long 在放贷人法庭下，因为代表五排放贷人做出骚扰行为的罪名成立，被判进入青年改造所12个月。另一名男子在放贷人法庭下，因为代表五排放贷人做出骚扰行为的罪名成立，被判处24个月缓刑。这是一起受害者向五排放贷人借钱而遭到攻击的案件。基于刑事侦查局人员的机智和迅速行动，肇事者很快就落网，并遭到法律的制裁。过去2年，超过190名青少年因为涉及非法放贷活动而被捕。警方欲请青少年远离一切大耳窿活动，
并提醒青少年在从事兼职工作时要格外小心，特别是那些向你承诺能快速轻松赚钱的工作。根据放贷人法令，首次犯下大耳窿骚扰罪名的人将被判长达5年监禁，多达6下鞭刑和罚款至少5000元。协助无牌放贷业务的初犯者，一旦罪名成立，可被判长达4年监禁，多达6下鞭刑和罚款至少30000元。如果你知道有人涉及非法放贷活动，可以拨打警方热线1800255000或上网 police.gov.hg/eyewitness 提交信息。你也可以拨打全国罪案防范理事会的 X 阿龙热线1800924-5664，所有资料将严格保密。公众应该远离大耳窿，不要以任何方式跟大耳窿合作或协助他们放贷。如果你需要贷款，可以上律政部的放贷人注册局的网站查询合法放贷商的名单。最近本地再次出现一种新的工作骗局，有骗子邀请受害人加入一种新的工作，只要他们通过购买戏票就能轻松赚取佣金。从今年4月1号以来，警方接到17起这类案件，这些受害人总共损失的金额至少209000元。他们之所以上当，是因为骗子冒充网络营销企业。这些骗徒告诉受害人，只要帮忙购买戏票和执行其他任务，就能赚取丰厚的佣金。受害人受到佣金的诱惑，随后就会通过骗徒提供的网站上网购买戏票，还有执行其他的任务。然而当受害人无法从网站上取得佣金的时候，这才发现自己坠入了骗子的圈套中。请通过以下措施保护自己，避免上当。保持警惕，不要接受那些向你承诺很轻松就能获得丰厚回报的工作。不要从没有经过验证的来源下载应用程序或浏览网站，千万不要扩张给你不认识或没有见过面的人。提高警惕对预防诈骗案至关重要。你只需花几分钟时间仔细查看那些可疑的请求并核实信息的真假，才提交任何资料和付款。要寻求意见，请拨打反诈骗咨询热线1800722-6688或浏览 www.scamalert.sg。这一集的绳之以法已经来到尾声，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王若成副警监，请大家各尽本分，预防、遏制和侦测罪案。再会。免费随机卷看以上节目。绳之以法是由全国罪案防范理事会和以下合作伙伴为您呈现。单侧眼皮下垂是肺癌的症状，是对还是错？啊，没听说过。我身边有好几位朋友都有肺癌的，但是我没有发现他眼皮下垂。这么不可思议都会被拿来做讨论，就只有一个可能。哦，是真的。小毛病大问题，星期五晚上8点，八频道夜遇上 V Watch 免费学习去看小毛病大问题的视频。本节目是由康森 Cellular 125，也就是我的推动力主要赞助。曾兄弟旅行社欧洲旅游独领风潮，荣誉呈现，寻找新声音。一公车，怪老我。用你声音点动一颗颗的心，用你声音画出一幅一幅美丽风景，用你声音陪伴一次次旅行，用你声音守候一个一个梦幻黎明。在爱上偶然瞬间，总是找到你心田，最爱伴随你的一天，超越山丘有极限，记得邀你和我并肩，记得邀你迎向明天，成为最。
会光芒像黎明。给你的生命中，就是最爱的。以网络您免费随心学看，寻找新声音。从7月21号起，每逢星期四更新一集。本节目是由 SG Car Choice Best Bike Experience 主要赞助，以下商家免责赞助。然后但是我们也不知道这件事情是真的还是假的，请安理投资租金会给你，我们还可以遇到请假，没有办法的，就是到时再打算哦，我也身为销售了。两家咖啡店最近以高达4000万元的天价转手引起哗然，其中一家位于淡滨里21街第201座。据巴士界新闻网独家报道，这家面积604平方米的咖啡店以4168万元的高价转手，市价为6964元，估计是近期咖啡店被收购的最高价格之一。食客会感到惊讶吗？当然会惊讶啦，怎么这么贵？就是有这么一些摊位而已啊。可我们之前就以为说可能会装冷气还是什么啦，没有没有嘞。价格哈、啊，如果讲面的话，差不多1块钱这样啦、啊，怎么样1块钱啦、啊？以前我们吃的面差不多10块半啦，他现在就5块半这样哦。会很惊讶啦，因为前老板也是年纪大了啦，认识老板，认识他的工人几乎认识的，在他这个交手的时候就涨价了，5毛1块这样哦。位于宜顺巴士街第848座租屋的这家咖啡店，也以4000万元一注，市价更高达9361元。顾客怎么看？哇，这样贵，会有一点surprise，没有想到宜顺的人有这个价钱，还好吧？一定，因为现在的market的关系，呀，会很惊讶。到时候不知道那个售价啊，那些摊上的售价会增加多高？朱启文从事房地产业20多年，起初这两宗交易也让他感到些许意外。最意外的是这个时间上的这个来得太快，来太急。我以为这个咖啡店的售价呢，超过。过10000万呢是会发生的，因为几年前已经有咖啡店呢以超过3000万出售，所以4000万这个指标呢是可以理解，未来将不久的将来是会达到的这个指标。不过很意外的是来得这么快，因为刚刚疫情防控措施才开放，我以为投资人呢会等到这些防控措施稳定下来了，人潮回来了，他们就才开始进场去投资，大量投资、高价投资收购咖啡店，没想到他们很积极。投资者呢，愿意出这么高的价钱呢，买下这两间的咖啡店呢，主要的一个原因呢，是因为是放松了这个疫情的限制，而有更多人呢，以及跟他们家人呢，到这些饮食业啊。咖啡店啊，小贩中心啊，去用餐。第二个原因呢，是因为自从政府推出这个最新的降税措施过后呢，政府把这些额外的印花税呢给调高了，因此呢，有一些投资者呢就转向非市宅的项目去投资。因为这些咖啡店呢要上场的销售呢其实是很少的因此呢可能就。这个原因呢，就是到一些投资者呢去竞争，就把价格呢调到很高。通报形式，新加坡福州咖啡酒餐商工会副主席，工会旗下有400多家咖啡店。针对近期的交易，他说，咖啡店的大小是关键。这两间咖啡店的面积是比较大，人潮也比较多。好，一般上的咖啡店的话是，如果5个店面的话是差不多3000多方的。
好，三千多方是一般上他们都在一千多两千万，那这个是六千多方是，所以就等于一倍嘛。这价钱的话，一翻倍的话，也不见得会太惊奇啊。这种价格呢，日流量真的要很高。为什么要这么说呢？因为投资人呢，他无论投资哪一个咖啡店的好，他都是最终考虑就是回报率。就我能能不能把这个钱回收回来啊？不然我投来干嘛呢？所以我觉得不是每个咖啡店都能以天价出售，因为租金回报是靠人流量。如果说这个咖啡店人流量不够，我硬硬把这个租金推到10000块一个摊位，那个摊主做不起来，他也会倒闭。所以人流量还是最终决定了这个回报率，决定了我要不要以这个价格去买这个咖啡店。据报道，本地餐饮业集团长城10月份正式接手益顺咖啡店后，将装修一个月。高价收购咖啡店的话，肯定他接下来可能会再投资一些钱下去翻新，所以就是说，因为他投资下去的钱数目是很大，所以他希望他回收快一点的话，他肯定会调整他的租金。但是调整租金也要有一个限度，为什么呢？因为你租金调得太高，摊主做不下去，他们就不做了，那你也没有得不偿失吧。公众会担心咖啡店的食物价格上涨吗？好像现在会涨太多了，因为附近还有很多咖啡店，太多就有些黑店了。看好不好吃哦，值不值得？现在有些人也那么喜欢。担心的话就可能没有这么多，如果嘴巴痒的话就想吃，如果太贵的话就再加值吧。租金的涨幅啊，如果是在2年内啊涨10%到20%的话，我看有一些小贩啊，如果是他们的生意比较好的话，还是能够接受的。但是如果是在短期内呢涨了10%啊10%以上的话呢，就可能有一些小贩呢就觉得起得太高了，然后搬到别的地方去。他可能有很多间的这个摊位空的太久的话呢，当然那间咖啡店的形象也会受到影响了。羊毛出了羊身上，我虽然以高价去买，可是我还是会我还是会提我的这个摊主的这个租金，所以可能摊主方面呢会夹在中间。他还有其他的竞争对手，其他摊位，比如说我每次来吃这家馄饨面，我现在发觉馄饨面涨价了，我就不吃馄饨面，我就吃虾面了。虾面涨了，馄饨面涨了，我算了，我就到隔两座那个正午竹楼下也有多一个咖啡店，他们价格没有涨。合理不合理，应该是看事物，其实是很难判断的。有一些东西你觉得说价钱太高，但是他的生意又很好。好，但是有一些东西是很便宜，但是又没有人潮，又没有人去排队买，反而那些东西比较贵的东西，他很多人排队。为什么呢？是因为他的食物的品质好，味道好，好吃，所以人家就要吃它了。针对咖啡店高价转手是否会冲击食物价格，副总理兼财政部长房玄才也做出了回应。他说，应对食物价格上涨最主要的方式是确保每个租户区都有人们可负担的食物选项，如小贩中心和社会企业经营的咖啡店。政府将继续推动小贩中心建造计划，确保无人继续享有负担得起的食物。群差也在3年前宣布，政府将推出15亿元的援助配套，帮助家庭、企业和个人抵消生活费上涨的压力。夜市人潮回归，摊主在疫情时做些什么？为什么愿意回来？用餐愉快。忙碌的生活，谁有时间忍受疼痛？看到 Extra 粉丝 Oxy 双倍快速见效，缓解焦糖痛苦。
Canada Extra 为 Office 版双倍快速绩效，您的日常所需尽在百美。百美支持本地农产品，提供优质的本地鸡蛋和蔬菜，更有来自百美海洋牧场的水产，品尝前所未有的新鲜。赶快来百美选购吧，样样新鲜，天天百美。Green Life 女性益生菌可帮助维持私密处的 pH 值，平衡私密系统菌群，帮助消化，能维护泌尿系统健康。Green Life 女性益生菌，女性每个生命阶段的健康选择。Let's go. I'm feeling like I'm about to blow. Thoughts move fast, the world turns slow. Anybody feeling I'm a blood in space. Grabbing on the stars right by my face. I'm a wave, I'm a flow, I'm a ride, I'm a fire, I'm a flash, I'm a flash, I'm a star, I'm a star, I'm a vibe. I'm a fly, let's fly, let's go. I'm just feeling alright, feeling alright, feeling alright. I'm just feeling alright, feeling alright, feeling alright. Yeah.改与渔民共创绿色智能生活，购买 iSmall Eco 或 iSmall System 3级以上可得三年保佑期。购买 iSmall Eco 不仅享有智能操控、回款操控器，还可换取50元购物礼券。详情请上 dagi.com.sg。需要保持关节灵活吗？您就需要 Cushion 弹 UC2， 只需3天就能明显提升关节灵活度，功效是葡萄糖胺和软骨素的2倍。保关小型，采用日本的精准朴实科技，丝丝袜苦苦皱牙刷，更有40%更宽及40%更薄的小型刷头，结合超纤细和圆形刷毛，帮助提供更大的覆盖面积及轻易刷打后齿，全面彻底洁净口腔。丝丝袜苦苦皱，宽头牙刷中的精英。System夜市终于回来了，前线摄制队上星期走访了武兰、大巴窑和淡比尼，发现那里的夜市吸引了大批人潮。公众为什么喜欢逛夜市？我从小很喜欢来巴沙马兰走走走，而且去玩那个饭菲2年了，因为那个风景的关系，夜市就没有了，所以我很怀念夜市，所以就来参观一下。我需要买的东西，我买了我就不会了，我不是说要待很久了。第一个是人太多，还有这边的交通量很大。喜欢这里的气氛哦，不一样吧？就是你知道哪里有都会去，我比较喜欢他们的食物，会这些食物你在百货公司找不到。我喜欢就是吃的哦，那个是越来越胖哦，现在好像是小时候这样子哦，看那个夜市哦，很高兴哦，啊，因为现在很少很少有这种的夜市哦。疫情期间，夜市停办，今回归开始说是大好消息。他的受访师说，过去2年熬得很不容易。两年都没有东西做，好像当跟人家做小贩出手喽。那我一路来就是在做这个夜市生意的，已经做了差不多有20年了，这次又做回。啊，一定要回来做，不然要吃什么？我们这七十年代一直跑的，已经跑大溪的，大溪跑了，连跑那个展览会啊，跑到这边巴沙马兰来了。因为我们停2年了，没有跑，没有在家了，很困难。因为我们习惯跑来跑去的，啊，在外面跑啊，比较开心哦，有聊天啊，运动啊，身体才健康哦。Before COVID 之前是做这行6年的了，刚好 COVID 的时候，我就去那个 COVID Recovery 三个做，刚好。
好这个国家已经 end 了，所以刚好又听说这个巴斯马拉又回来了，所以我就在重操旧业了。而且我做的是一个嘟嘟的行业，嘟嘟柜已经是一个传统美食嘛，就想延续这个传统美食的文化了。在木兰地铁站旁的夜市，有一家潮州香饼档，是夜市的老字号。经营了30多年，也是家族生意。疫情期间，他们在湖南市阁租下一个摊位，但生意并不比夜市好。我也可以还有五天，那慢慢就想整理整理，然后热闹的。有没有是在工业区，没那么多人的？或许租金就起起了。今年5月，随着各国夜市重新举办，他们决定收掉档口，重回夜市。最难忘的还是在巴沙马拉，因为有很多朋友可以聊天，时间过得会比较快，很多人潮来支持我们，有些还特地跑下来跟我们打招呼，有些老顾客他们很好，没有来买，可是经过就买一些水啊，有车。巴沙马拉是靠近 shopping center， 还有 MRT， 会比较多人。跑巴沙马拉是会比较很累，很累，可是做了会开心。常逛夜市的人对这档炸豆饼应该不会感到陌生。他们在夜市营业了30多年，夜市停办时，他们迅速反应，在一个月内租下了小贩中心的摊位。那厉害，明天的时候这个好像说快上班，都还要明天的零，现在还是快的点的。哎，今天我是在这个。We were all hoping for the Ramadan Bazaar to start, but since there was nowhere else to go, and then there were no home deliveries, so we got no other choice but to actually go and start the Visual Soccer Center. So that is how we actually just abruptly just start with whatever we have. So we got no signboard at all, we just started just like that.在疫情期间还能补充，现在全岛已经有六间店。尽管如此，他们今年也选择回来夜市摆摊。So as long as we still not covering certain matters, we try to engage. 我老板说，未来他们打算逐渐淡出夜市，专注在店面的生意。For these 2 years, all our permanent stores we stopped at 8 PM. But when we come back to bazaars, you know, we still have to continue until 10-11 PM. You know, so the long duration sometimes I also.You also get tired. I will definitely prefer permanent outlet because we actually manage to get a constant set of income. Like it is not like Pasar Malam today it will be very good, and then tomorrow we go to another location, then the income is not as good as the previous one. 重新举办夜市，主办方面对什么压力？年轻人会对夜市感兴趣吗？事情真能如他们所愿吗？如果是，我会讨厌。
清楚这个手术值不值得赌上一切。星空下的人一星期一至五晚上九点八频道，你可以在 VWatch 免费随机选看华语和粤语版的星空下的人一。以上节目是由主要赞助。我会选择全新舒酸菌专业修复抗敏牙膏，浓妈咪配方深入修复敏感性牙齿，它真的不一样，真的有效。有敏感性牙齿的人，他的生活得到改善，也会很快乐。荷兰路永久地契 Hill on Holland， 富贵隐私，绿意盎然，视野绝美，风向动静开窗，高品质空气，头脑清醒。房间格局设计周全，时尚奢华。Hill on Holland 全新样板房，坐落于 Prince Charles Crescent， 等您预约参访。Let the madness begin. This Laura Big Fashion Sale is here. It's going to be big on fashion, bigger on discounts, with the biggest brands. From the 22nd to the 28th of June. Download the app now. Sign up.给你一个天大的好消息，想赢取一部豪华轿车吗？只需购买价值8元的任何 Super 和 Auto 的产品，就有机会驾足一辆。今天就来享受一杯奢华浓郁、汗香四溢的 Super 咖啡和 Auto 白咖啡。眼睛干涩、疲劳，还好我有 I360 富含叶黄素，帮助保护眼睛。重现明亮，而播放 I360 给您的眼睛360度的关爱。Hi, do you guys have insurance protection plan? No, I don't know if anything bad will happen. What do you want to know? Will I get into any accidents? When will I die? Let's find out. I don't know. What do you mean I don't know? Exactly.That's why you should get protection. 英康保险计划能为人生中的我不知道提供保障，现可享有高达20%折扣。每天早晨喝杯香浓的 Nesta， 精选燕麦，含有多种全谷物，25%较低糖、低脂肪，只需1分钟的准备时间。Nesta， 营养美味，快来品尝。小点开支哦，啊，有的员工就给他回哦，回去。夜市重开后，他目前已经举办了9场夜市，也改变策略，专注吃的市场。因为夜市很多年轻人嘛，他们就来，因为他不用，如果去哪里哪里要那个安慰剂这些嘛，但是就把这个淋巴系统给开上了。以前就是这些干掉了服装这些哦，可是现在这些人呢，有的老了退休，有的去搞工作，而现在越来越少人做了。其实本地早在50-60年代就开始有夜市，
60年代政府在开发公共和私人住宅区时，住宅区附近没有太多的购物商场，夜市就因此蓬勃起来。可是到了1970年代，基于卫生、交通等考量，政府开始对流动夜市进行整合，有些流动小贩也搬迁到了一些小贩中心。过去的巴斯马拉呢，是大鱼大很大的特色，就是说它是一种，其实一种民间生活的一种代表性。因为早期新加坡没有很多大商场，普罗大众都是会到这些巴斯马拉夜市呢，去购买一些日常用品，比如说牙膏啊、指甲剪啊，这些东西都会在那个夜市购买的。但是现在由于大商场的出现呢，所以国人的这个生活习惯也做了很大的改变。所以现在的这个夜市呢，很大部分的其实都是，我觉得说这边它的一定的特色了，主要都是还是靠这些小吃啊、饮食啊为主了。林自祥也是办夜市的，疫情期间他转而到哈之巷开店售卖夜市小吃。随着疫情好转，夜市又能重新营业，他在今年4月结束了店面的生意。因为我们的东西感觉就给人家感觉它就是夜市的食物，做了很多年了，大家都比较习惯在夜市里面做。所以像夜市开了很多很多，其实他们各自他们也是有店的，还是有什么在咖啡店做，有拿 store， 有等于我看他们都已经慢慢进来参与我们的这个夜市了。苦等2年多，终于回到熟悉的场地，林自祥自然感到开心，但是压力也很小。我们重新回来，我们也不知道以前的摊贩他们还有没有继续留着他们的东西，还是有没有继续想要再参与巴什么啦，连变成我们在煮饭的时候，以后我们要开始这个费的时候，我们会有一点顾虑，到底会有多少人来参与，到底这个费会不会成功，会不会做得很好，这些都我们都一直在顾虑这个东西。让顾客有更舒适的体验，他把走道墙宽也在夜市设了桌椅。我们把位置弄宽，最主要是因为也配合到这些政府的这些措施，就是疫情嘛，连也不要给他太过挤拥挤，连就把这些走道这些位置全部都弄到比以前宽了最少2倍，给比较流通大型的机步，我们都会放这些设备，尽量给顾客舒服，会有风扇，会有桌子椅子给他们坐住，可以休息这些之类的东西，我们都尽量在改变，把夜市改变到比较看过去也比较美观，比较干净，比较整齐，希望吸引多一点人。我其实自从那个开业了之后呢，就到了几个夜市去看了一下啊。第一个感觉就是像是雨后春笋吧，啊，到处都有了，大家都已经闷了2-3年了啊，觉得有点闷了，那想多出去跑动跑动。然后当然我的感觉就是说，可能会是一种昙花一现的那种情况，也就是说，其实目前呢，大家是抱着一种目前去看一下的那种心态。但是如果说以目前的这种营销方式，它的产品的那带动的话，我觉得没有它的一定特色，会很大的困难。现在夜市的人潮比疫情前更多，主办方应该乘胜追击。So to keep this crowd, to maintain this crowd, I think more food should come in, like more different type of, so that you know, it doesn't just die off, just like selling the same old thing. So probably getting more food, more various kind of food, you know, if people were to take up.Sell different unique items, I think the crowd will still maintain. So, 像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夜市，啊，要不然卖手机套，要不然就是系列小吃，这个到小贩中心也有。所以我觉得夜市呢，一定要有它的差异性。第二点就是要有一个固定性。像我们早期的时候的夜市呢，就每个固定时间段，就每个星期二会在 A 区，每个星期四会在 B 区，那就有一种固定性的，那就大家知道说啊，我会赶到这个地方去，然后去参加这个活动。现在的这个夜市呢，基本上都属于一种，我觉得是大部分是一种纯商业性的一种活动，这个我觉得将会失去它的这个延续性。2年的夜市热闹非凡，但这一晚的喧哗是否能持久，就要看夜市文化能不能注入新意和生气，才不会在时代的洪流中被淘汰。
欢迎您针对任何课题发表意见和看法，以及提供节目素材和线索，让我们为您追踪报道。您也可以到八十节网站重温节目和观看更多视频。好老的蚊，这小蚊子啊！他妈，哎呀，差一个，鸡掰！发西啊！我老的 ，inside the small room also got stupid mosquito 关你啦，鸡掰！妈的，敢打定我，我妈的，没有一个死过 ！stupid mosquito， 他妈的！Finally finish eating. Okay, 实在是太好吃了。Yummy, feed me mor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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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It's feeding time. That's right. So I just go out and wash my hand. It was so. Okay, that came inside. That's our best boss. Okay, so this one is after I wash hand. Yeah? Okay, don't think I never wash hand. I'm going to do my face. I wash hand. Yeah.我妈妈也像你妈妈这样，突然之间离开了我，我很舍不得她，哭了一整晚。后来我爸爸开车带我去了一个沙滩，我忘了那个沙滩在哪，我只记得那晚沙滩特别黑，有很多星星。我爸爸指着天空中最亮的那颗星说：“妈妈飞到了那颗星星上，以后你想她了。”我看到那颗星，就看到妈妈。妈妈在那颗星上。谢谢。那颗，那颗，每次我想他了，会看着那颗星星跟他说话。那我妈咪会飞到哪颗星星上？你自己选一颗，你妈咪听到就会飞过去。那颗。
the amount of waste that's been thrown throughout the world. Usually have a layer of plastic, so this will become mixed. When it's mixed, it's very difficult to recycle. Thank you.
是
港知名的华西街也一度变成了空街，前些两年获得米其林地址跟肯定的挂包老店，老板说再怎么样也要守在这里守住家业，相信只要是坚持好味道，客人一定会慢慢回来。可来了，谢谢啊，好解释你真好，白白胖胖的挂包带着蒸腾热气，从蒸笼出关，接着烫过在小甜碗里，花生粉、酸菜、三层肉，还有少脆香菜，一层一层堆叠，最后包夹成米其林珠宝大腿的汉堡。挂包就是台湾汉堡，啊，因为前往高速交代，然后第一它薄，拿的会烫，然后再是现在放好一排。华路原本连比比登三个字都没听过，做挂包三十年，自家东西好不好吃他心里有谱，自信的时间味蕾和客人每天面对面的直接反应是最准的品牌标准。本堂堂跟挂包外带独家的老摊子，每天的日常温度如同眼前的热烈蒸腾，在2021年五月中旬，独家成为台湾社区疫情的起始点，人人闻之色变。位在华西街内，防疫的炉火也在一夕之间冷却。其实最幸福的人，将近三个月没法做生意，只能吃老本，算是防疫人生航程当中比较大的波浪。心态很正向，人生小吃聚落，时代变了，顾家父子和左右邻居也在变远。
变之间拿捏前进，但武皇也坚持，再怎么变，好味道不能变，勤奋乐观不能变。如同他以身作则，24年来天天上场督军，乐此不疲。简单的传统台湾味，吴黄义踏实做到熟悉的味道，还在老地方认真，不变也不变。我是来面馆的，来的啥子？这家热卖60多年的酸菜面是万华人的特有早餐。老板娘说，三级警戒的时候，外送员也不敢进万华。为了维持生计，他做蛋糕、做蛙会，想办法争取收入。他说，现在不再去想出来赚多少钱，日子平安过得去就是最大的幸福。煎的金黄的荷包蛋，整整齐齐的在铁盘上排队，等待上门的客人。大伙前场后场忙进忙出，正在准备的是属于万华人特有的早餐。加一点酸菜，没什么难吃，这个就是老味道嘛。盐水汤你吃一次，你就知道为什么好吃嘛。在面台前坐镇的是老板娘陈秋萍，大锅里面煮的沸腾，还煮的有学问。我们这种是大锅面，所以我现在筷子一转，它就是一碗面的量。所以我抓人的，所以我一锅面如果20球面的话，我大概花不到2分钟。我教过别人，他们说这个面怎么样，就要进去，他就怎么样，我请不到人，那都是我通通都是我自己。一颗半熟蛋和酸菜，既亮出绝妙滋味，吸引顾客一吃再吃。这碗飘香60年的酸菜面，看似简单的配料，制作过程可是一点都不简单。这种就是有点类似人家过年在吃那个长寿菜那种肉菜的做法，所以它是这样一整颗的一个大片的叶子。酸菜它这个里面都会有沙子，所以都要把它叶一叶把它拔开，里面的沙子才会掉下来。像外面他们可能就是整桶下去泡水，没有这样一叶一叶，然后让你泡水，然后捞起来就直接切了，所以泥土都包在里面。所以我每次洗一次酸菜大概要2个小时，差不多100斤左右要洗两次。仔细清洗去掉叶菜里的泥沙后，接着脱干水分，切碎沥干，再放进大锅里干炒。前前后后所有的工序得花上整整10个小时才能完成。还好儿子退伍之后就回家帮忙，现在成了陈秋萍的得力助手。炒蛋是比较累，可是不会难啊，只是因为要炒很久啊，大概要炒半个小时，因为火分太大会烧焦，然后要一直翻，所以就是要炒到让它整个软掉，这样才有香气啊。像现在就还有点湿啊，所以就是还要等一阵。老面店一开始在陋巷里头经营，因为店内的环境老旧，陈秋萍为了给顾客更好的用餐品质，将店面从巷子搬迁到了大马路上，之后却碰上了疫情。当时进入3级警戒，整个万华区顿时变成了空城，连带生意受到了严重的打击。街上几乎都看不到人嘛，连公车过去，公车都是空的啊。像外送员，一天到晚我要去不要，那连替人这里的话，我去也不跑啊，就这样子啊。有的房租10-20万，20-30万，一休息，那个房租都要照支出啊。啊，很多客人做餐饮业，他们都收掉啊，他说干脆就收掉，等完全恢复再回来从头来啊。啊，我是有基本的客人啊。We need to declare an emergency.